台湾当地时间4月3号早上8时许，突然爆发里氏7.2级大地震，震中位于台湾东部的花莲，一时间整个台湾都处于激烈的摇晃之中，犹如末日来临。不仅如此，在主震过后的数小时内，还陆续发生超过60次有感余震，包含多起规模达到6.5级的余震。台湾地质专家表示，相较于1999年的921地震，此次花莲大地震的震度更明显，而当年的921级大地震造成了2415人死亡、29人失踪、11305人受�伤以及超过100000栋房屋的损毁。而本次地震的伤亡统计目前尚未精确，不过可以肯定的是，受伤人数超过1000人。在台北的台湾大学地质系特聘教授吴益民表示，这次地震让北台湾民众这么有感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台北盆地地形所产生的加成效果。吴益民告诉记者，台北主要是富含沉积物的沉积盆地，盆地周边是岩层或岩盘地形，因盆地内部地质较软，所以地震波传来时，沉积物会把地震波放大，接着地震波碰到盆地周边的岩层会反弹，将地震能量存在盆地里面，因此盆地效应一方面造成震动幅度比较大，另一方面也将地震波的能量圈住，摇晃的时间也比较久。另外他说，这次余震的分布是从花莲南边外海的震中往北送，震中这是因断层带向东倾斜所造成的。吴益民还说，这个断层在破裂的时候往北边坡上来的时候，它在北边的振幅就会比较大，这有点像是一辆救护车向你开来，你就会感受到鸣笛的声音比较大一样。相较于1999年发生在台湾的921地震，两场地震的规模略有差异。25年前的地震规模是 7.3 级，今天的花莲大地震是 7.2 级。一般而言，地震规模每增加一级，所释放的能量约为前一等级的31倍。而这次花莲大地震释放的能量相当于32颗原子弹的威力。美国地质调查局也发布了一份地震调查资料，资料显示花莲大地震的断层长度跟921大地震类似，但这次还未出现明显的地表破裂，而921大地震则出现很明显的断层，且从地底脱裂至地表，导致震中周边的地形巨大的变形。当然不幸中万幸的一点是，从地震灾害的角度来看，这次花莲大地震的灾情和921大地震所带来的灾损相比较没有那么的严重。吴益民分析，背后最大的因素是人口分布密度和建筑物多寡。他说，这次震中在花莲属于海岸山脉的断层系统，人口聚落分布较散，虽在市区造成的建筑物倒塌也导致山区的交通损毁和公路塌方，但仍是台湾的国家救灾资源可以支援应因的范围之内。而921大地震属于台湾西部的车龙铺断层，有密集的人口聚落分布，所以造成当年的惨重灾情。目前位于震中的花莲县停课停班，新竹县一名高中停止上课，宜兰县内也有若干中小学停止上课。台湾现任副总统、总统当选人赖清德飞抵花莲，在灾区现场的天王星大楼前告诉媒体称，目前最重要的工作是救人，抢救为最优先的工作，并全力医治及安置受伤灾民。赖清德说，第一，抢救优先，要仔细复盘仍有多少人受困，迅速展开救援，并紧速给予受伤民众的医疗服务。第二，要尽快恢复公路设施，包括交通和水电。他又说，台湾交通部已经表示，明天早上台湾铁路恢复双向单线通车到花莲，预计晚上恢复双向双线通车，尽量让民众生活恢复正常。预计下个月就任总统的赖清德说，台湾中央政府会全力协助地方政府各项赈灾及重建工作。台湾气象署在地震后随即召开记者会，表示这起地震是菲律宾海板块往北倾斜压迫所致，未来3到5天还会有规模6以上的余震，请民众留意。气象署地震测报中心主任吴建富在记者会上解释，这地点离陆地相当近，是极浅层的地震，因此全台湾都有感，台北地区因为盆地效应，高楼层的震感会更明显。吴建富向媒体说明，地震震央为菲律宾海板块隐没处，也是地震好发的区域，
目前判断，这起地震应该就是主震。由于这个地区能量积累快速，后续三四天可能会有规模 6.5 以上至 7.0 的余震。台湾此次地震也引发了多国的关切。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东京听闻台湾的灾情后说，在表达由衷慰问之意的同时，会因应要求及早支援台湾。中国央视新闻引述中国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发言称，大陆有关方面高度关切，向受灾的台湾同胞表示诚挚的慰问，将密切关注灾情和后续情况，愿提供救灾协助。而正在台湾访问的美国在台协会主席罗森伯格在与台湾立法院长韩国瑜交流时表示，我们身为台湾非常要好的友人，我们的心与台湾人民特别是灾难时是站在一起。灾难无情，人有情，希望台湾一切安好。同时身处台湾的朋友也要随时做好应对未来几日的强余震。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